与护士护理床将人体工程学与现代科技融为一体，满足了长短期活动不便、失能、半失能人群在床上护理的需要，同时可极大地减轻护理者的沉重护理负担，是传统人工护理走出困境强有力的好帮手。拿起手柄，长按背升背降按键，背部可在0至85度之间任意升降，松开按键停止操作。长按腿升腿降按键，腿部可升高25度和55度下屈腿，有效促进血液循环，方便护理。长按左翻右翻按键，床板可在0至40度之间左右翻身，有效预防褥疮的生成。夜间可启动定时翻身功能，智能化设计，护理更轻松。手动助便功能，快速接便，方便快捷。床上配有洗头盆、餐板、输液架，方便了患者在床上的日常需求。